上都是对了，然后就是你实现细节的问题了。 OK， 那然后呢就是 conduct 这个 formal technical review to assess test strategy and test cases， 你打算怎么测，然后你的设计的 test case， 我们说每一个 test case 它其实都要有一个测试目的，对吧？在你们做数据结构的那个 report 的时候也是这样要求的，你的每一个 test case 后面你要写一个testing purpose， 你的目的是什么，要测哪一块。那这些呢也是要有一个 formal technical review 的环节去给大家检查一下，会让你后面的工作更效率更好一点，这是几个注意点。然后当然最后就是说develop a continuous improvement approach for the testing process， 意思呢其实就是说我们要注意不断的积累经验，然后注意随时采集数据积累数据，然后使得你以后在做其他的 project 的时候你的 testing 会做得越来越有效，会做得越来越好。 OK， 然后下面呢是几个就是说比如说 unit testing integration testing 等等等等这些 testing 的那个大面上的类型跟大家过一下。比如说对于传统的软件工程来说，我们第一步要做的是 unit testing。 unit testing 要做的事情是这个家伙你先给他一个 module， 这是他要测的，然后他就给了一堆 test cases 进来，然后给你列一堆 bug 清单出来，对吧？一个 result 出来。 test cases 都包括要测哪些方面，就是后面我们要说的要测 interface， 测这个 data structures， boundary conditions 边界条件，这个都是我们下一次课要跟大家仔细讲的。independent paths 怎么测， error handling paths， 所有这些方面都是我们下一次课要讲的具体的内容。那你设计好针对这些东西设计好 test case， 然后去做你这一个 module testing。 那在这里面呢其实有两个地方是要求有工作量的，你要写两种东西，一个是 driver， 你要写个 driver。 这个 driver 就相当于是什么东西呢，有点像我们那个，如果你去做过任何一个 online judge 的话， ZOJ 啊或者 PAT 啊，你去做过的话，它就有点像我们那个 judge 软件。 judge 软件就是一个 driver， 你写的东西就是一个 module， 然后你一个 solution 交上去了，对吧？然后它得让它运行，当然也不是特别准确。我那个如果你选修我的 numerical analysis 数值分析的话，那个才是一个真正的是我写的一个 driver，你只要教里面的一个函数，然后 main 函数是我来写的，那个 driver 就是什么，因为你只写的是其中的一个函数，它要测这个函数的功能，那我要写一个让这个函数运行的东西，它要做的事情是接收所有的 test cases， 然后把 result 把这个 module 产生的 result 打出来检查一下是不是有问题。那通常一个 driver 的模板就是这么写的，你先有一个模块是读 input， 然后把 test cases 一个一个读进来，读进来一个 input， 然后呢我就调用这个 module 这个函数，然后把这个 test case 给进去，然后我调用它得到结果，然后 output 这个结果，这就是这个 driver 要做的事情。但是有的时候呢没有那么简单，driver 在调用这个 module 的时候发现这个 module 里面它还调了一个 sub module， 对吧？它调了它下面又调了一个那个程序模块，那你如果是这个 module 错了的话，就是你这个 result 错了的话，你不知道到底是哪里错了，是你要测的这个模块错了还是它下面调用那个模块错了。那这个时候呢你为了保证说这个错误清清楚楚的它就是这个 module 产生的而不是它 sub module 产生的，你想搞清楚这一点你还需要写一个东西叫做 stub。 我们前面这个叫驱动，后面这个中文翻译成存根是不是，英文叫 stub。 stub 是什么东西呢？ stub 是长成这样的一个东西，它是一个假的 sub module，
它的那个 interface，它的接口跟那个 sub module 是一样的，但是它内容是个假的，是个空壳子。它里面做的是什么事情呢？就是你一般来说你 pass 进去一个参数，然后调用它里面的什么什么什么是一堆计算，然后返回一个值。那你要怎么做呢？首先你把它 pass 进来这个参数打出来看一下，就是我在调用它的时候，我传进去的参数是正确的。然后呢，你要专门写一个有点相当于 switch case 这个结构的东西，就是要产生一个假的正确的数据，因为你事先知道我的 test case 都有哪些，然后我知道对于这些 test case，这个 sub module 如果它执行正确的话，它正确的返回值应该是什么？所以你在写 stub 的时候，你就相当于什么呢？你做一个 switch case，第几个 case 进来，我就直接返回那个正确的值。它就不像我不做任何的计算，我不做任何的计算，我只做一个判断。你输进来的是这个 case，然后如果是 data 等于这个值，我就直接返回那个正确的值给你，就表示的是说我所有的这个 module 里面调用的 sub modules 都没有产生任何的错误，都返回的是正确的值。如果最后这个 driver 输出来的结果不对，那只能是这个 module 自己的问题。它不是它的 sub module 引起的，OK，那所以呢，这个是一个，其实还是一个，如果是够复杂的系统的话，这是一个挺大的工作量。如果一个模块比较复杂，它调用了很多底层的模块，那你每个底层的模块，你要写一个相应的 stub，去针对每一个 test case 去返回它正确的值，要做这件事情，这个是需要工作量的。所以呢，这也就是你的策略，你是自底向上去测，还是自顶向下去测？大家都有工作量，有一种呢是你要写很多的 stub，有一种呢是你要写很多的 drivers，whatever，都是有工作量的。这是大概 unit testing 的要做的事情。然后到 integration testing，那当然一种策略呢叫 big bang testing，就是说，我每一个模块分头去测，这相当于是我们这门课的测试策略，就有点像 Big Bang 最后，对吧？要求大家提交的 Version One、Version Two 都是你们五个组，那两个系统，每个系统五个组，五个组分别去验收，都是对的。然后我就没有什么其他的策略了，我就到期末考试完了以后72小时之内，对吧？你们得给我啪五个组合成一个系统，我来测一下。这就是一个 Big Bang Testing，那这个当然这是我最后的验收测试。至于你们五个组合成系统，你们自己内部要怎么测试？你觉得 Big Bang Testing 好用吗？你真敢这么干的话，你肯定要悲剧的。你通常来说呢，这个词怎么念？chaos，就是 chaos，不要念成 chaos，chaos，就是一团混乱。为什么会一团混乱呢？因为你最后啪一下合到一起，然后发现整个系统运行不正常，你也不知道是谁的错呀，不知道，说不清楚是谁的错，好几个人的工作进来了，对不对？好几个人合在一起，然后大家会互相的 finger pointing，这肯定是他的，这显然是他的，这一定不是我的，我都测过了，每个人都测过了，都认为我自己的东西一点问题都没有，那我说过若干年以前，十几年以前啊，我留那个数据结构的 project 是让三个人，说最后一个 project 稍微复杂一点，我说给你们一个建议，你们可以三个人每个人负责一个模块。每个人负责一个小的功能模块，最后你们三个合起来，合得成的呢，哎，这个打分的评分的那个起评点要高一点，所以有几个组胆子很大的去 challenge 了一下，凡是去 challenge 这个的就没有一个组合成的，那其实就是一个什么呢？其实我记得好像就是一个最小生成数，一个最小生成数的算法，最小生成数的算法，大家记得怎么做吗？还？你里面涉及到一些，比如说你要测试，你要用到最小堆是吧？因为你每次要拿一个最便宜的那个边出来是吧？然后你还要用到，
那个 unified 并查集，因为你要测试它新加去那边会不会构成环，对吧？然后你还要有维护一个数，维护一个图的结构，然后最后你来，输出它那个整个的最小生成数，就三个人分一下工，就每个人负责一块，每个人都号称我自己这一块是好的，然后他们三个把它凑成一个最小生成数的程序的时候，然后就各种乱七八糟，啊，然后最后1分钟还搞不定，啊，就没有一个组搞定的。所以就你就好，你就想知道这个 integration testing 其实是件非常讨厌的事情，啊，所以它最大的问题呢是 isolation of causes is complicated，你不知道到底是谁的错。那也一些改进的那个方法呢，比如说我们有两种不同的典型的策略，一种是 top down，top down 的策略呢就是意味着你要写很多的 stops。我从最顶端这个模块开始，就是最面上那个控制模块先测，然后我先写2个 stops 去返回一下啊，然后呢，我再用真实的模块去替代掉那个stop，然后一层一层的往下替，一层一层的往下去替代，直到最后测到底层模块，这是一个 top down 的，它的好处呢是 major control 或 decision point。是最早测到的，就是关键的控制模块，如果错了的话，你底下做的，所以就是说，领导的方向如果有方向性错误的话，你底下工作的员工再努力也没有用，你可能越努力就错得越厉害，大方向先要测对，所以呢，这个 top down 的 strategy 就是我先测大方向，然后再测底下的工作情况，但是它的缺点呢？是说，因为你下面流上来的数据一直都是假的，对吧？你要到最后才会涉及到真实的底层数据往上流的情况，真实的数据可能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啊，所以呢，就是说，你可能从上往下看的话，每个事情都给你的是理想数据，都给你的是理想数据，然后你到最后一天，你才发现下面的数据原来如此复杂。这个是它的缺点。那跟它相对的另外一种策略，就是 bottom up。bottom up 就是我先把那个底层先测了，我大概把底层的模块分分堆，然后我都测好。然后我对每一个底层，我要测的时候，我当然都要写 driver。那我要写不同的 driver，然后再用真实的模块去替代那个 driver，继续写上层的 driver，一层一层往上走，最后再把顶端的那个测掉，那它的优点跟缺点，跟这个 top down 是正好反过来的，那它是下面的工作模块都是最真实的数据往上传的，你不用写 stop 比较难写的其实，你不用写 stop，我都是真实的数据往上传的，但是呢，你有可能是因为你的最主要的领导层的那个控制模块是最后才测到的，你最后发现它错了，然后下面全白干了。有这个可能，所以经常大家测的时候没有这么极端的说，我只采用 top down 或者我只采用 bottom up，一般不是这样的，大家综合着用。你可以一部分人，还有一种叫 sandwich testing，sandwich 是什么？三明治，夹心的面包，对吧？那就是什么意思？就我一部分人从上往下测，一部分人从下往上测，大家在中间某一层汇合。那是叫 sandwich testing，当然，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 regression testing。什么叫 regression testing？中文翻译成是回归测试。回归测试呢，基本上发生在就是说我已经测过一遍了，然后呢，我发现有 bug，然后我改了。改完了以后，不是说我只测我改的这一块内容，我要把。因为我的改动有可能会影响到哪些模块，然后我把以前虽然已经 pass 了，那些 case 还会再重复执行一遍。我不是要把以前测过的所有 case 都重复执行一遍，那个耗钱呀，耗时间呢，对吧？你要选一些比较重要的、比较相关的东西，然后要重新测一遍，这叫 regression testing。regression test 没做好，这就有这么一个例子。给大家1分钟的时间读一下。
看明白什么意思了吧？就系统升级了啊，这个电话局的这个系统，升级了，升级了以后没做回归测试，结果呢就发现那个区号搞错了啊。那美国的电话是这样的，它每一个州它有一个州的那个区号，就像好像我们杭州就是0571开头的，对吧？它也是每个州有一个区号。但是有的州呢非常大，比如说加州，加州非常大，然后它有不止一个区号，它一个州内它就不同的地区它就有几个不一样的区号，那通常大多数情况下呢，就是不一样，我从一个这个区号，我从0571，然后比如说打到这个021，就知道我从是上海吧，对吧？我从杭州拨到上海，那它就算一个 long distance。你就是一个长途电话，然后这个问题呢就会被转给这个长途电话公司，然后它长途电话跟那个 local 是两个不一样的部门，然后他们发不一样的 bill，那个账单从不一样的出口出来的，那通常认为你从一个区号打到另一个区号，这就是长途电话，结果呢，这个但是你是在加州以内的，虽然你是不同的那个区号，但是都是在加州以内的，你应该算 local。那它这个系统升级以后呢，它就把这个它是给 local company 升级的，然后它把这个东西搞错了，所以本来人家打的是加州以内的那个 local 的那个 phone call，结果变成了长途电话的那个账单，那人家就去找那个 local 的那个电话局去 complain，然后 local phone company 就说这是长途电话局搞错了，你应该去找你那个长途电话的公司。美国有好几个不一样的长途电话公司。当年我在美国的时候，AT&T 和哎，我到现在都忘了那家公司的名字了。几家公司在那儿，还有 Sprint，还有一个是什么来着？几家公司。三家公司至少同时就是打仗，也互相抢着降价，后来不仅降价，还贴钱给你，你这个月要转到我这儿来，我送你多少钱，就打到这个程度，最后呢，好像几败俱伤吧，反正最后还是那个财力最雄厚的占住了，另外两个小的全被他灭了，灭了以后，那 customer 就开始倒霉了。是吧？你那个时候打仗的时候，你到处占便宜是吧？然后只剩一家老大的时候，你就任他宰割了。不过呢，就他们打仗的时候我在美国，他们尘埃落定的时候我已经在中国了，所以我是便宜占够了回来的哈。就 anyway，就是说它是两种不同的系统啊。然后呢，明明是那个 local 出了错，但是因为他 complain 的是我为什么收到的是长途电话的那个 phone bill。那他就跟在 local 的就说是 long distance 的事情，然后他去找 long distance，然后 long distance 查了半天，说不是我们的错，是你们 local 的错，这个客户就被踢皮球了，在两种公司之间，这个感觉非常差，那这个事情呢，就是在于就是说你升级了以后，你的 regression testing，回归测试没测完，没测完整，你不可能做完全的回归测试，但是你可能比较重要的回归测试该做的没做，所以会出了这样的问题。然后关于这个 conventional soft 那个 software 还有一个叫 smoke testing，叫冒烟儿测试。你知道它为什么叫冒烟儿？为什么叫 smoke testing？知道这个名字的来源吗？能猜得到吗？它是从硬件的那个测试，那个来的这个名字。硬件测试的时候是什么？就我弄一块板子，然后我做好了一个零件往上面一插，如果一个新插进来的零件就是插进来没事儿，都好的，那这个零件是好的。如果它一插进来，砰一下，板子冒烟了，炸了，短路了，然后它冒烟了，那就。通常呢，说明很大可能是你新插进来的这个零件是坏的，这个就叫冒烟测试，就插进来以后，砰的一声，就说明新插进来这东西有问题。所以在软件测试里面，这个板子是什么呢？它叫一个 build，它其实是一个测好的、测过的东西的一个集合，
啊，这个集合里头当然是包括源代码，也包括你的数据库啊，然后等等啊，就是一些相应相关的所有的测过的东西，放在一个小的集合里面，这一类东西放在一个集合一个 build，啊，然后呢，你每天就把不同的 component 往里面插，加一个 component，然后全部运行一遍，加一个 component，然后全部运行一遍，如果哪个 component 加进去，全部运行一遍，发现走不通了。那通常是你新加进来这个 component 有问题，然后每一天呢，就是你把不同的 build 都测好了以后，再把它集成一下，再测一遍，就是每一天都迅速的去测。当然，这里面的策略就是说，你怎么划分这个 build？你 build 不能是一个很大规模的东西，你要把整个软件作为一个 build，那你这个测每天测一下就很费劲了，对吧？就是你要很巧妙的去划分那个 build 到合适的 size，然后你每天要做这个，往里头插一个，插一个，插一个，就是要做这种事情。那这种策略通常用在就是 time critical projects，事情要的特别急，你要很迅速的去测一些东西，那这是一个策略。然后一般的那个 test criteria 有哪几种？很快的跟大家说一下。你要考虑到 interface integrity。你的接口的完整性，你要有一类测试去测这个接口，然后有一类测试去测那个功能的正确性，还要测local global data structure 定义的是不是正确，然后当然你还需要测 performance，那我们书上呢有2页的内容教大家，就是它有一些给你的 suggestion，给你建议的是怎么写这个 test specification。就是你们下一次要交的这个 report，仔细的去看一下，然后我们再来说剩下一点时间，我们再来说这个 OO 的问题，OO 的测试呢相对来说复杂一点，unit testing 就 unit 就相当于是一个 class，但是这 class testing 跟我们普通的 unit testing 不同的是，我们普通青年的一个 unit 基本上就完成一个功能，对吧？它就是一个功能模块，然后它你只要测它这个功能是不是完成正确就可以了。但是一个 class 它可不止一个功能，它是一个对象，这个对象干好多事情，然后它干的所有的这些事情，你要测的一个呢，就是说你不太可能把一个功能一个功能单独的拎出来测，即使它每一个功能单独都是正确的，不代表你这个 class 的实现就是正确的。就是说，它的就怎么说呢？它一个 class 相当于一个小的软件一样，对吧？所以你要测它的，不仅是测它的 operations，你要测它的是根据它的 state behavior 去测这个 class。大家记得我们前面在讲那个 state transition diagram，我们说有2种，一种是大的，一种是小的。一种是说你整个系统处于。在运行的过程中，属于每几个不同的 state，然后它是怎么转换的？一种呢是针对你每一个 class，一个 object，它在系统运行的过程中，它有哪几个不同的状态？然后它这个状态是由哪几个动作来完成迁移的，来触发它做这个状态迁移的？这些是你要测的点，不仅仅是要测这个功能本身它的算法是不是正确，它不是基于数据流图的，它是基于这个 state behavior 来测的。Integration testing 就更复杂了，那为了尽可能的测全面，我们大概有这么，这个书上呢建议了大家有3大类的策略，你可以考虑。一类呢是 threat based testing，基于线索的。什么叫基于线索呢？就是说我给了你一个输入，这个系统输入了以后。这个你的系统里的各个对象就开始互相协作，然后就开始去动做了一系列的动作。最后呢，我完成了一个任务，然后给了一个输出。从这个输入到这个输出，加上中间这一系列的动作，这就是一个线索，就是一个 thread。那我要测的就是说这个 thread 的执行过程中间每一个 class，就是每一个 object，它的表现是不是都是对的。就是 thread-based testing，就是我一条线一条线一条线测过来，那其实就是什么？其实就是 use case 了，对吧？针对着你那个一个 use case 一个 use case 的测过来，这是一种。
还有叫 use-based testing。use-based testing 就是什么呢？有点像传统的自底向上的那个测试一样，啊，就是说我先找一些 class， 它基本上不太用到别人，它是独立，比较独立的，做它自己的事情，它是被别人调用的，它不太调用别人，所以你把这些 class 先测好，然后再去测用它的那些 class， 谁用了它。然后再去一圈一圈的往外扩，一圈一圈往外扩，这就好像是自底向上传统软件工程那个自底向上的测一样，最下面是自己工作的那些模块，然后谁调用了它的上层，谁调用了它，再上层又谁调用了它，一层一层往上走。那传统的架构是这样层次往上走的，object oriented 它不是这么一个结构，它是乱七八糟，它是一个图，对吧？然后再互相乱七八糟的调用，这个就比较复杂。但是呢，这是一种策略，还有一种策略叫 cluster testing，就是我们前面记得让大家告诉过大家有一个东西叫 CRC cards，记得吗？CRC cards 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它那个第二个 C，collaborators。就我一个 CRC card 描述了一个 class。对吧？描述一个 class，然后还描述了就是说跟它相关的那些 class 都有哪些。那于是呢，你要做的就是说，你这一拎就拎起一串儿，你不是拎起一个，你拎了一张卡片，这张卡片链接到其他的卡片，你把所有跟它相关的卡片全抓出来，你就抓出来一坨，这叫一个 cluster，就是这么一堆东西被你抓出来，然后你测你是论堆儿的，一堆儿一堆儿的测。你把他们之间的 collaboration 都测清楚，那这也是一种策略，是大概的。然后我们再说 validation testing，就是要看你那个 requirement specification 最后的 validation criteria，然后用到你里面的 use case，然后 behavior 就是 state，然后 event flow diagram，根据这个来跑一遍。最后你们 TA 哥哥就来照着你们这个需求来跑一遍，有两种，一个当然他还要检查你的 configuration 啊，就是配置你的文档啊，然后数据库啊，什么各种东西是不是都配齐了，然后他有两种测试，一个是 alpha testing，一个是 beta testing。你经常在网上看到人家推出来的一些试用版，像 beta 几点几的啊，那就 alpha testing 已经过了。Alpha testing 是什么？Alpha testing 是说，你把 TA 叫到你那儿去，但是你不许 TA 碰你的机器，他在后面看着，你来操作给他看。你操作这个软件给他看，说，哎，这个功能是这么用的，那个功能是这么用的，那个你给他做一遍，然后你让他问他觉得可不可以，这是 Alpha testing。Beta testing 呢，就是你靠边站，然后 TA 坐下来。他来用这个软件，你在后面看着，你不能说他，你呀，我抓住他的手，这个地方你不能乱动，那个不可以了，他想怎么动就怎么动了，这是 beta testing，就好像一个游戏，你推出一个什么 beta 测试版，对吧？你放到网上去，你还能管得到那些玩家，你说你这个地方不能碰，那个地方不能碰，那个就是已经在玩家的手里了，这个是 beta testing，然后当然你。一定要有一个文档员在旁边去记录你这个deficiency list 那个错误清单，这是 validation。然后 system testing 里头我们分这么几种，一个是 recovery testing，像我们95年的时候，我们学校主办了那个 ACMICPC 那个国际大学生诚意设计竞赛亚洲区赛，在我们学校办的啊，当时搞得我们很紧张哈。就是在那个比赛前，我们就要做的就是有一个很重要的 recovery testing，因为你要想到比赛中间如果系统崩溃了怎么办？如果系统崩溃，我们有一个备用的系统，你要立刻切换到备用的系统，然后你还要保证不丢任何东西，就它原来的所有的 submission 全部都在，然后立刻迁移到那个备用系统，然后大家可以继续比赛。
那你怎么说？我在当时我们的狗狗同学啊，吴佳芝，他是我们的场地主裁判，主裁大人他自己亲自做了一个备用系统，于是要到赛场去测一下，怎么测呢？做这个 recovery testing，现场的100多台机器，每台机器上装一个机器人，然后一声令下，所有的志愿者启动机器人，然后这些机器人就开始狂交。就疯狂提交，然后哗一下，那个系统当然马上就被冲垮掉了，服务器就挂了。挂了以后就马上开始启动备用系统，然后去把那个服务器的数据做迁移，然后一看这就是一个 recovery testing，就是我先让它垮掉，然后我再让它恢复，我看恢复的程度如何。结果呢就是那个很悲剧的，一直弄到半夜，快12点。才搞定。狗狗同学在他自己的笔记本上做的那个系统一点问题都没有，放到赛场的服务器就不对了。知道最后的错误在哪吗？最后错误在于服务器上装的那个 Linux 的版本跟他笔记本上那个 Linux 版本就差了一点点。版本问题，差那么一点，然后就不对，死都不对啊。这是 recovery testing、security testing 比较好理解，就是要试各种黑客攻击，你的那个防御能力。stress testing 实际上跟 recovery testing 通常是合在一起做的。stress testing 回答的问题是说，你到底多大的冲击量，这个系统可以承受的，它能承受的最大冲击量是多少？也就是说，所有机器人一起攻的时候，你要看一下它到什么程度的时候，这服务器就挂了。那也就意味着我们在比赛中间，你要设那个门槛的时候，比如说你1秒钟之内不能提交超过多少次，这个我要算出来，我要根据 stress testing 的数据给它算出来，然后去做这么一个事先的防范。我当然不希望它挂掉，对吧？然后 performance testing，那么这个大家也可以都比较好理解的，测一下这个效率。debugging 的话。不知道我们有没有时间啊？大概说一下好了啊。那 debugging 呢，就是这么一个过程，就是执行这个 test case，然后发现有错，有错的话你要改错，对吧？你先要想一下，我猜估计这个错是由什么造成的？你为了验证的确是这个错误啊，就是你要加一些 additional test，你要加一些新的 test cases，然后去验证一下，如果证明了的确是这里错。那么你要把它改过来，改过来以后你还要做一定的回归测试，是完成这么一个过程，这是 debugging。那 debugging 有很多的技巧，它是 the art of debugging，它是调试的艺术，它是一门艺术。那时间关系呢，我们就不讲得很仔细了，大概有这么几种。brute force testing。是很古老的程序员很牛的一种做法，你知道最牛的是 memory dump，我还没老到那个程度，我最多就用 spy point，最牛的老程序员，老一辈的程序员做 memory dump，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他把程序出错的那一瞬间的内存全部打印出来，八进制的 code，然后读从里面找错误。所以要想想，跟老一辈的程序员比起来，你们现在真是弱爆了。你现在有那么好的调试工具，对吧？然后 backtracking 是就是如果你的程序不是很大的话，它的策略就是说，你最后结果不是错了吗？你在那个程序中间插一个断点，是吧？你看一下这个时候它是对的还是错的？如果这个时候就错了，那说明错误在上面。如果这个时候的数据是对的，说明错误在下面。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二分。这么一个过程，然后 induction 是就是说，这个是在很多公司里面，我以前教的学生，有说美国学生他暑假去微软打工，干什么呢？就每天领一张表，就做测试，每天领一张表，告诉你有这些输入，然后应该是得到这些输出，你就一项一项去做，就体力活，输出来，然后你就写记录，对的还是不对的。如果是不对的，你要填这么一张表，三个 W 一个 H。就描述一下你这个错误，要 what where when how，yes 是说有哪些，就有什么没什么，在哪里有在哪里没有，什么时间发生了什么时候没发生，
就是是凡是有的东西放在这一栏，没有东西放在那一栏，就填这么一个表啊。那你把这个东西交给程序员以后，他就是根据你描述这个现象来猜，不是来猜，来分析大概会有哪些 causes。 deduction 是什么呢？ deduction 跟侦探的 deduction 的过程是什么？我先有很多的怀疑嫌疑人，然后我在调查过程中一个一个的排除，最后排除剩下的那个就是他真正的 cause 啊，这是他的这么几个环节。然后最后提醒一下，bug removal consideration， 你在改 bug 的时候注意三点啊，就是你产生这个 bug 的这个原因是不是在程序的其他地方也出现，你会不会其他地方也有类似的错。然后如果我把这个错误改过来以后，下一个 bug 有可能是什么啊。然后就是总结一下经验教训，就是我为什么会犯这样的错误，下次不要再重复犯这个，怎么才能不重复犯这个错啊，这是你在 debug 的时候要注意的几点。然后最后呢，就是说月底的时候你要大家交这个test specification， 然后注意看清楚要求再写啊，注意看清楚要求再写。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